花莲市最近有多条5到7公尺巷弄被画红线，标上消防通道，双边禁止停车，引起民众反弹。为了解决民怨，花莲县议会组成专案小组会议，邀集消防、警察、观光处，还有各乡镇市公所承办人员来召开会议呢。召集人张之才表示，路宽起算界限也没有明确解释，做法是太草率不负责了，要求撤销。同时也建议县政府要全面盘点巷道，因地制宜定出管理办法，定义消防通道标准、标线画设原则等，再来执行。花莲县境内消防通道画设及管理作业专案会议12号在花莲县议会召开。专案会议召集人庄志才、副议长潘月霞、县议员张怀文、谢国龙、李正文、黄欣、徐雪玉、林宗坤、李秋旺、张美惠、蔡依静、赖国祥，并且邀集了消防局、花莲县警察局、观光处以及各乡镇市公所建设科承办人员。召集人庄志才表示，由于今日花莲县消防局在多条5到7公尺巷弄被画红线，标上消防通道，双边禁止停车，引发民怨反弹，希望透过这次会议能够反映民众的心声，因地制宜订定出管理办法，定义消防通道标准、标线画设原则，再执行。今天开这个消防通道管制的这个专案会议啊，最主要是解决民众的民怨，因为过去在道路的认定是以水沟外缘为基准，那今天专案会议的决议是以建筑物。的双边的建筑物的宽度来认定这个道路的标准，这就是一个很大的一个改变。第二个，也就是在5.5公尺跟7.5公尺的巷道，不要视双交通状况来画双边禁止停车。既然是双向停车，你既然就要画出让民众停车的地方出来，因为你已经双向停车了，不是单向。如果单行道，你来画红线来禁止停车，民众还会接受。你既然这个巷道双向停车，表示这个道路的宽度过嘛，就应该画出的停车格出来，让民众停车的地方。这是今天第二个决议。第三个，希望花莲县政府在消防通道的管制，在还没有制定新的办法以前，希望在5月份把新的办法定定出来，再重新检讨需要画的地方或是要解除的地方，再做一个适当处理。交警的状态表示，已经有几个县市对狭小巷弄画设消防通道有明确的规范，像嘉义市以3.5公尺以上禁宽为标准，台南市是以4.5公尺以下禁止停所有车辆，4.5公尺到5.5公尺可以停放机车，不能停汽车等等。台北、桃园也订定管理办法，但是消防局仅引用巷道停车管制评估原则，把巷道宽度分成5公尺以下、5到7公尺、7到8公尺、8公尺以上以及4种规格，片面作为划设消防通道的法源依据。路宽起算界限也没有明确解释，做法太草率不负责，要求撤销。记者就用黄州道。